七龙珠类卡罗特系统介绍宣传影片。这是一款可以让玩家化身为孙悟空，亲身体验七龙珠类的冒险故事的动作 RPG。七龙珠类卡罗特在本作中少不了任何惊险场面，此外还包含了至今为止所有七龙珠游戏都无法完整描绘的细腻场景以及精彩剧情。除了能享受壮阔的故事内容之外，本作还包含了超悟空体验，让玩家能够从各种不同的角度来体验悟空的生活，像是超人般的战斗、悟空术四处翱翔、吃下满桌的丰富料理与众位角色的互动等等。请各位敬请期待以极高丰富度与精美画面编织而成的全新七龙珠力这段伟大的战斗史诗。本作所采用的战斗力系统会使悟空所有的行动与成长息息相关，只要透过战斗、邂逅、食衣住行等娱乐等等的行动，可以无限提高悟空他本身的战斗力。在战斗中打倒对手获取经验值后，可以提升自己的等级，只要打倒强大的敌人就能获得更高的经验值，让成长更有效率，变得越来越强。除了战斗，可以利用狩猎动物或恐龙、钓鱼、采集果实等等方式来取得各地的食材，并将这些做成料理来食用。透过吃饭可以提升体力、力量等能力值，而且还能在短时间内获得 buff 效果。吃多少就能变强多少，所以请积极的制作料理吧。尤其是悟空的妻子琪琪所做的套餐非常美味，能够期待前所未有的绝佳效果。修行指的就是意向训练，能够跟悟空的伙伴、战友，还有悟空过去的强敌，或是悟空自己本身一起来战斗。在修行中，只要达成特定的条件后，就能学习到新的必杀技。游戏中的力球可以在地图上回收，或是透过打倒敌人来获得的道具。将力球注入必杀技树状图中，就能强化从修行当中学习到的必杀技，或是学会可以永久发动效果名为心法的被动技能，使今后的战斗无往不利。为了让冒险可以顺利进行，与伙伴们的关系是不可或缺的要素。完成主线剧情跟支线剧情时，可以获得灵魂文章，将文章放置在社群配置板上，就能够得到各式各样的惊奇效果。如果将特定的角色组合起来，有可能产生额外的效果，所以必须考量角色之间的契合度，并精准的进行配置是非常重要的事情。这件事很不好说，说的这是什么话？要抽与我打还早得很呢。这是献给所有七龙珠迷最珍贵的礼物，请全世界的七龙珠迷敬请期待以及高丰富度以精美画面编织而成的超悟空体验七龙珠力卡罗特吧。万代南梦宫。